带一首，人讲吼，伫要过年啊，有时间吼，若无闲，赶紧打一电话，等候咱的爸爸妈妈，甲问好者。有时会啊，等咱故乡看看，继续为故乡带一首《故乡》，感谢您，谢谢。
谢谢啊。首先来介绍一下，今日吼，咱的音响公司是咱的Pump Boy，咱的右上方大祥顺公司来，大家感谢他们。是咱的老李技术呢，先去上半场看会使，会使绝对无问题嘛。技术来甲介绍，伊感觉讲，我的物件袂歹啦吼。来开开玩笑啊！啊，等一下吼，就是在换场的时间吼，咱那个繁星吼独奏的歌曲吼，大家在台下吼，到尾要准备一个接一个吼。不要让大家等太久，来，听下谢冠军，谢谢。虽然无要发安可，嘛爱破声甲吹者。本来吼，是毋是无甲高高位咧，我咧正硬咧吼，谢谢。谢谢各位哦，再来我们换场哦，来让我们掌声赶快准备一下。